后来，这个疫情指挥中心也未来开放，12岁到17岁学生会当做第二剂 BNT。也毋过，伫个家人竟然有一间国中有479个学生第二剂已经做好啊，甚至有一个女学生伫48天内，互安排做2剂 BNT 之外，搁来做流感甲子宫头的预防射。也就是讲，伫个48天内做4剂的疫苗，这查囡仔人的身体敢牵会掉咧？家人市议员林文芬伫个议会来质询，至于这个注射时间的安排是真无妥当。也毋过卫生局讲，一切拢伫合理的范围内。为什么你要急于让暖暖高中第2剂就立刻这样的施打这么快？民意代表伫议会的质询，依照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12岁到17岁青少年第2剂疫苗先动一个。不过，既然有一间国中却有479个学生完成2剂注射，也有人伫48天内被安排注4档。这些的预防性的疫苗都有它的一个时间性。我不是说没错，我是说它还在合理的范围。强调一切拢伫合理的范围。不过，这个国一的女学生9月24注BNT头1剂，2礼拜后注子宫头癌的预防射，所以伫10月29注BNT第2剂，甚至到11月70，伊阁被安排注流行感冒预防射，第48天内要注4档。就惊讲伊身体挡袂调，议员要求小动咧。这个学校打第1剂跟第2剂的时程全部都排出来了。那12到17岁，昨天才中央指挥中心才有做这一个的变动出来。如果将问题撒给中央指挥中心是安尼回应的。好，那现在他是回应说他没有接获目前侦测已改为10周的资讯。那目前是没有听到有任何的这个他们的学生有任何的一个健康的问题啊。那应该是卫生局在跟就是配合这个施打疫苗的这个诊所的合作厂商跟学校在沟通上可能有一些疏漏。到底是倒一部分出问题，家长拢真烦恼，惊讲伊的囡仔会产生严重的不良反应。